姐哈，也问他们啊，对于这样的一个选举呢，他们有没有什么样的看法？好，我们欢迎郭光浩小姐哈。上有中华小姐，下有金门小姐，金马小姐啦。大家好，我们就是重出江湖的国光小姐，没有错。今天呢是个非常重要的日子啊，因为我们即将要选出一位服务品质最好最好最好的国光小姐，好吗？等一下就由我来扮演客人，你们要想办法满足我的要求，好吗？好。好，来，我先坐在这儿啊。由您先开始，来。嗯，客人您好，欢迎搭乘国光客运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你那冷气怎么这么强啊？我觉得好冷哦，赶快帮我拿一张毯子来啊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好冷哦。这样太慢了，太慢了。这毯子还是冰的。你进来先跟我一起盖好了啦。可是这样不好吧？这样不好。你不想成为最好的国光小姐吗？对嘛，对，你看这样子是不是马上就暖和起来了呢？躺好，躺好，躺好。这样子客人就开心啊，知道吗？要不要让我更开心啊？好，非常好。来，下一位就是你了，过来。客人您好，欢迎搭乘国光客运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你的窗户怎么没关好啊？怎么好有东西飞到我眼睛里面来了？你赶快帮我吹。这样子好吗？你不想要成为最好的国光小姐吗？我想。过来。客人这样可以吗？耳朵也有点痒，耳朵也吹一下好了。好了，糟糕，我这也有点痒。我拍一拍啊，没事，抓一抓，好，不痒了。感谢您。很好，好了，今天的测验就到此结束了。不是，等一下，我要选。等一下，你当初是怎么变成国光小姐的？我现在很好奇，你长得这么德性啊？不是啊，我的笔试比较高啊。你笔试比较高，你面试应该零分吧？你长得这么德性，也是国光小姐。我可以，不然你出题目考我好不好？我的天哪，我看到你想吐了，看到你心就不好了。可以啦，不然这样子好了，你长得这副德性，客人要看见你都想吐，那怎么办呢？那装个可爱好了。你会装可爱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1、2、3，哇塞，太可怕了，太恶心了，不行啊！装可爱怎么那么恶心呢？不会啊，相信我，你看，来，你装个可爱来。多可爱啊，是不是？来，你也装个可爱，来。哎呀，来，你再装个可爱，你再装个可爱。救命啊！很好啊，差不多了。我的妈呀！看看我装个可爱给你看。什么态度？打长官的？我告诉你，这样子好了。假如说呢，既然没有办法装可爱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干脆丑到极限算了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呢要娱乐客人，懂吗？有时候客人呢，他有时候需要一点刺激，知道吗？那你就装鬼脸给他看，好不好？来，装鬼脸，1、2、3。我的天！谁叫你做鬼脸？不是叫你当鬼装可爱？救命！我告诉你，我们一天到晚这样选来选去啊，才会选出一些烂货来，太过分了！你们来唱一首歌，来告诉大家人民真正想要的是什么，知道吗？好不好？老师音乐。